官家，南唐大将刘仁善率10万大军出寿州攻略淮北，兵锋直指宋州。冯令公颁下唐札，京师内外戒严，禁绝商旅交通。启奏官家，我军在宋州以南、颍州、宿迁设有2座淮北大营，所屯皆精兵良将，由我家阿爹和耀元佛老太尉统兵坐镇。南唐贼子想要轻取宋州，绝无可能。如若宋州失守，我赵家父子以死谢罪。好。就凭你这句话，若此番宋州不失，朕便将此地赐予你父子。谢陛下隆恩。此处便是州军淮北左营中军之所住，守将名唤赵弘殷，官拜越州防御使、铁骑右厢都指挥使，淮南西面协营都部署，54岁，河北涿州人。是块硬骨头，不好啃。这个赵弘殷堵塞水井，毁其屋舍，又将营盘扎在此处，将大路堵住，这是存下了与我死战的心思。求仁得仁，我便从了他的心愿。全军休整3日，3日后与他决战。报！报！禀报太尉，敌军后退5里扎营。下去。诺。秦家公。好，太尉大人，刘仁善天下名将，退兵5里扎营，看来是要以堂堂之阵与咱们当面打上一场。敌我兵力是9比1，至多我们只能坚持20余日啊！刘仁善，他没有20日。来，走。好酒，吃。来。那是什么？这是想女人了吧？江上有雾，母猪都能让你看成天仙。你们几个在这瞎吵吵什么？瞅瞅，快看！一战，诸军有进无退，向前者生，向后者斩。太尉，下官有要事相告。讲。5月前时，其举国之兵犯境，润州危殆，京都人心惶然。陛下有诏，赵太尉班师还朝，以却南军。内涵当军国大事是儿戏吗？
太尉息怒，吴越10余万大军横断长江，猛攻润州，南线兵力不足，这是实情。陛下，赵太尉班师，也是不得已呀。这是围魏救赵之计，当道诸公皆智谋过人，岂能为其所惑？太尉，国中大军，尽数发与太尉北伐。南线州郡各营都兵马不足4万人数，实在是巧妇难做无米之炊呀！还请太尉奉诏班师。内汉须知，将在外，君命有所不受。这是陛下亲授金牌，陛下有诏，若太尉坚不奉诏，命下官持此金牌，收回太尉节钺。刘仁善撤兵了。小人不敢胡说，据已查看明白，敌军连营28座，俱已是空营，行囊造具等物皆不曾见，实是退兵了。我说过，刘仁善他没有20日前王出兵了，围了润州，截断长江。堂主急召刘仁善回师，淮北之围解了。令公试问，高平前线可有军情报来？辽国云中兵马多，部署耶律狄禄率3万骑兵，已于前日进抵高平，与北汉主合兵。陛下御营马步军兵力2万，敌我兵力对比3比1。官家，何回和范延能2个傻才，假传官家口谕，带着左军和后军往回跑了。还未开战，2万便跑了1万，1比3变成了1比6，这仗还怎么打？先护着官家栾家，先退到行辕谷以南再说。大军一撤，敌军必然衔尾而追，到时候谁都跑不了。须得留一支兵马断后。请官家带着中军和前军缓缓而退，末将率右军断后。就是拼了这身血肉，也誓死要将汉兵主力留在此处。你当这是长于深宫夫人之手的天子？末将不敢。你有一身血肉，朕难道没有吗？尔等难道便没有一身血肉吗？你让朕退，朕向何处退？退过大河，退回到京师，两军阵前抛下士卒，独自逃生的天子，还是天子吗？朕当年在京师见识过背袒牵羊的天子，也见识过在契丹人铁蹄之下卑微求生的孙子。朕不做那等的天子，更不愿当那等的孙子。赵元朗，末将在。当年在汴梁城头之上，面对着契丹天子耶律德光的道旗，你可曾怕过？末将不曾怕过。朕也不曾怕。
大辽太宗皇帝驾前，朕与元朗都能够战直了身子与周旋，区一个刘崇，区一个耶律狄禄，算得了个什么东西？尔等以为朕当向他们低头吗？不得！赵元朗，末将在。把我的剑拿来。诺。朕欲取刘崇毛贼的宠君，请可愿为朕前去？末将万死不辞。官家，何辉、樊能两个杀才，已被缉拿归营，请官家治罪。官家，末将昏了头，铸下大错，请愿阵前效死，以赎罪愆。官家，末将也愿阵前效死，为其前去，为官家将太原镇取回，以赎罪愆。阵前效死，为朕前去，你们配吗？官家，官家恕罪，官家饶命！官家饶命！官家饶命！官家恕罪！朕今天若是饶了你们，还对得起他们这些为朕效死前驱、将一身血肉抛弃在了沙场上的将士们吗？朕不怕刘崇，也不怕耶律狄禄，更不怕你们这些几十年来纵兵为祸、欺上跋扈的骄兵悍将。抛出去！斩了！官家，官家，官家饶命啊！官家，官家饶命啊！官家饶命啊！官家，契丹兵马真的退了，真的退了。你说这个刘崇啊，垮下来的太快了啊！还有这个耶律狄禄啊，竟是没反应过来，愣在原地看了一整日的大戏啊！刘崇兵多，朕兵少，他怎么也没有想到，朕能一战便击溃了刘崇。他是怕朕死了，此番若是朕死于军前，中原不到1个月，便能再立一个天子。谁人如此大胆？冯令公啊，他不愿放朕出来亲征，便是怕朕死于军前，他不得不再立一个天子。老头子不愿呐，看了几十年，换了9个主君，他不想再换了。令公，令公。令公，你看，官家赢了，赢了！官家在高平斩北汉枢密使王延嗣，刘崇只带了几百人逃去晋阳。令公，令公，令公，您的仪表
你说一句，我来写一句。二位相公，我父亲说，这就是他的仪表。令公，冯道卒于显德元年，终年73岁，历仕4朝10帝，居相位长达27年，是5代名副其实的政坛不倒翁。在政权更迭频繁的纷乱时局中，冯道的存在在一定程度上维系了统治秩序的稳定性和朝廷政令的延续性，颇受同时代人的尊崇与敬重。然而，后世对其评价却两极分化。旧5代史质疑其是4朝相6帝，可得为忠乎？欧阳修更视其无廉耻。而李治等人则认为他社稷为重，拯救百姓于水火。冯道的人生经历和后世毁誉，也正是5代10国纷纷乱世的真实写照。令公魂魄归乡，恭请陛下回銮。